这是晋晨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蒙特利尔2007年9月，唐诗300首卷3，第97首诗。次北固山下，作者王湾。客路青山外，行舟绿水前。潮平两岸阔，风正一帆悬。每日生禅夜，江春入旧年。乡书何处达？归雁洛阳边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